不做观光客，要做旅行家。今天中国越来越好玩，来到距云南大理古城50公里外的双廊，著名的洱海就在这里。今天带我们来寻访美食的性感女神陈乐彤，绝对不是你想象中的胸大无脑。她带我们去的这家店绝对不一般。不过吃鱼之前，当然要在洱海上好好坐坐船，欣赏下美景喽。而双廊之所以出名，是因为2座设计非常独特的别墅太阳宫和月亮宫。这边呢就是杨丽萍的酒店，叫做太阳宫。我是第一次来到双廊，这里非常美。我右边呢就是非常著名的也非常美的洱海。来到洱海呢，一定要吃洱海鱼。你看，这里呢就是早上渔民刚打上来的鱼，这种鱼呢叫做剑鱼。打上来之后呢，把它放在这儿晒干，然后呢来吃。那来到洱海，我们一定要吃洱海鱼。但是今天呢，我们不吃剑鱼，我们吃什么呢？吃叫做酸辣鱼的这道菜。双廊镇南北各有2座小岛。天给我的感觉是没有污染的，跟北京的比起来，我觉得这里真的是天堂的感觉。洱海海拔很高，是云南有名的高原湖泊。洱海环境优美，空气清爽，世界各地的人们都喜欢选择来这里度假。从空中往下看，就像一轮月牙，静静卧在苍山和大理坝子之间。这里呢就是杨丽萍的房子，叫做太阳宫。那双廊呢真的是气候宜人，感觉非常的舒服，所以很多人呢来到这里，有些人呢在这里养老，也有些人呢是在这里疗伤来的。所以啊，很多人把这里叫做人间天堂。大姐，你知道杨丽萍吗？知道的。知道啊。你们喜欢杨丽萍吗？喜欢。喜欢。为什么喜欢？他引来了很多游客，把我们这里开发起来了。对，让你们也开发致富了，是吗？对。虽然洱海是一个高原湖，但水产却很丰富，有鲤鱼、公鱼、细鳞鱼、鲫鱼、草鱼、鲢鱼、青鱼、虾、蟹等10余种之多。生活在这里的人们可真有口福。洱海的生态环境一直保护得很好，因此有30多种野生鸟类来这里栖居。据说国家跳水队每年秋季还会选择来洱海集训，那时候来这里旅行，会不会遇上也来寻找酸辣鱼的郭晶晶呢？村民大姐说，这个4000年历史的古渔村家家有船，清晨海上雾气萦绕，渔船就出海了，运气好的话能捕到10多斤的白鲢鱼。但冬天大鱼一般都会沉到水底，捕上来最多的就是这些小鱼和小虾。希望我们今天能吃到一条现捕的大鱼做的酸辣鱼哦。哎呦，不行了，来，大姐，这么美的景色，我一定要自己划一下。那你要小心啊。哎，行，这个我在行。哎，你要小心点啊。哎，好，我来。别人都觉得划船是一个苦力活，但是我觉得挺舒服的，真的是一种享受。吃酸辣鱼就要来渔村人家。现在呢，我们去找李师傅给我们做这道菜。李师傅，李师傅，哎，李师傅原来是一个美女哎呀！我今天要吃你做的酸辣鱼。这边我带你。好。这个鱼都是新鲜，刚从洱海里捞上来的吗？对。哦，那我们可以煮的鱼就是那个鲤鱼。对，然后里面的。好。哇，这么大。现在哦要杀，现在要杀鱼。对。鱼剁好了，我们要现在去煮了。好啊好啊，那我现在跟你去看。
新鲜的洱海鱼加上土豆、辣椒、小葱等佐料烹饪而出，看似不起眼，但却美味至极，入口酸辣，回口咸鲜。看我手里这个醋呢，就是梅子醋，做这个酸辣鱼啊，它起了非常大的作用。李师傅刚刚告诉我呢，说这个梅子醋呢是用梅子泡制出来的，也只有在大理才特有的。要煮多长时间？要煮20分钟。20分钟。哦，好，那我现在看到李师傅用铲子把锅里的泡沫打捞出来，泡沫打捞完之后呢，再加上辣椒。现在放什么？放油。油。放一小点油。那这个时候放油起到的作用是什么？要比那个去腥。去腥味儿。哦。可以放，要放那个青椒，放进里面的。哎，李师傅，我看到这锅鱼，我现在迫不及待想知道它到底什么味儿。这有那个梅子醋的酸味啊，还有这个鱼的味道比较好嘛。吃起来就嫩很滑，很鲜是吧？鲜对，本来就洱海鱼嘛，对吧？啊，对，洱海鱼要比别的鱼还要好吃，对吧？是。主要就是这个鱼好吃了。所以我就慕名而来要吃你们的这个酸辣鱼嘛。对，好嘞。哇，不行，我先去吃点，可以，太好吃了，感觉。据说每位从洱海品尝过酸辣鱼的人，返程后都会想念这令人欲罢不能的独特味道。冬天的洱海呢，早晚的温差非常大，所以你要来的时候记得一定要多带衣服。不过我面前现在摆了一盘热气腾腾的酸辣鱼，我已经很热了，所以我一定要尝一下这酸辣鱼的味道。这个鱼的肉质非常的鲜美，很嫩而且很滑。这是刚从洱海里面打捞上来的洱海鱼，味道呢有点辣，而且呢微带酸味儿，所以呢真的是很鲜美。我再尝一尝，它里面还有土豆，放了土豆的，看这就是脆脆的土豆，特别好吃。好吃，